起床咯，快起来咯，哦，我要生气咯。你知道我会不断的追随，因为你一切值得，让我再见你一面，让时光倒流，让我们重新开始，这样我就能再次找到你。最终你愿意张开双眼，我们等到了这一刻。亲爱的你，你不需要躲藏，你曾经在何处对我说好吗？